是的，100%胡乱电视台又来了，又来干什么？又来披露没？不对，他不算是艺人，只是一般的帅哥而已。帅呢，而且大呼声还是很帅的哦。我们来一起来看一下，我们把画面直接转到这位帅哥的。没错，我们再来听一次。没错，就是这样。我们刚刚没有录到，这一次终于录到了。拜拜，咱后一回，再来收看。